于是定理一个简单型的，就是说我一个 f(x) 多项式 f(x) 去除以 x 减 a， 它的余式 r 呢，它就会是 f(a)。只要多项式除以 x 减 a， 那它的余式一定是 f(a)， 一定是 f(a)。好，那马上证明给你看，我们可以设 f(x) 去除以 x 减 a， 它会得到一个商，叫 q(x)。那它的余式因为除式是一次，所以它的余式一定是常数而已，所以直接写 r。那我们要证明就是这个 r 就会是 f(a)。那因为商不知道，所以我最好不要牵扯到商。所以我最好让这一项整个等于零。那这项要等于零的话，来看这里，这项要等于零，请问 x 用多少代会等于 a 嘛？所以你让 x 就等于 a 的时候，那这个 f(x) 不就叫 f(a) 吗？那这个 x 变成 a 减 a 不就零了吗？零乘上这个什么东西，不管它最后还是零，这乘完就是零，加上 r。所以这项是零的话，那 r 不就是 f(a)， 那就正完了。是不是就证明完毕了？因为你的余式就是 f(a) 不管你 f(x) 是什么，你只要除以 x 减 a， 那它的余式就是 f(a) 了。这个非常常用，非常常用。好，那第二个，它有时候我们的 f(x) 不是除以 x 减 a， 是除以 a 不是除以 x 减 a 而已，是除以 ax 减 b。好，那如果是除以 ax 减 b 的话，那它的余式是什么呢？余式是什么呢？那这个定理本身很重要，定理一定要记得很熟练，证明也要会。因为它证明非常的简单。同样是变也是一样，它的余式就叫做 f(a) 分之 b。f(a) 分之 b。好，那 f(a) 分之 b 这题怎么证明？也是一样的，这证明也是很容易。就是说，我就令我们这个多项式 f(x) 你去除以 ax 减 b 呢，就得到一个商叫做 q(x)。那加上它的余式，因为这是一次除式一次，所以你的余式也是常数。好，那我希望求这个余式的话，这个商因为不知道，所以是希望这边为零。那希望这边为零，请问 x 用多少代？这边希望为零 ，x 用多少？多少 ？a 分之 b， 对，所以这个地方就用 a 分之 b 代。那这样子的话，你的这边不就叫做 f(a) 分之 b 吗？然后你等于这个 a 乘上 a 分之 b， 再减掉 b，a 跟 a 刚好约掉 ，b 减 b 不就是零吗？这项是零，那零乘上任何一个数还是零啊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一项整项就会变成是零。所以你的余式不就是 f(a) 分之 b， 它不就也证完了吗？这么简单而已啦。这样可以吗？有没有问题？非常的容易。好，来，请同学通通抬起头，这边看一下，念一次念一次，通通念一次因为这个太重要了。来，余式定理，跟老师念来，余式定理。五声要念得出来，那个记忆才比较深刻来，再一次，余式定理。f(x) 除以 x 减 a 的余式 f(a)。再一次 ，f(x) 除以 x 减 a 的余式 f(a)。证明很简单，我就略过第二个 ，f(x) 除以 ax 减 b 余式 f(a) 分之 b。再一次f(x) 除以 ax 减 b 余式 f(a) 分之 b。